欢迎加入1800新闻1.0的新闻直播。大家好，我是王心怡。TVBS YouTube 频道会员已经正式开张了。加入会员不只可以拥有专属的贴图，名字还可以登上电视的跑马灯。如果想要解锁主播棚内幕后，赶快加入会员，跟我们一起支持专业的新闻。今天新闻一开始，当然先带大家来关心这台风巴威，接下来可能会为台湾带来致灾性的豪雨。其中上个月在台北市因为下大雨，所以淹得最严重的内湖的金龙里。不少商家现在已经预先来进行一些防淹作业，不过即便3天都有数百个沙包提供民众来领取，到现在依旧是供不应求的状况，公所也是持续的调度当中。诊所外面铁门上上下下就是要确保沙包位置摆放正确，因为我们有一些设备在地上，从地上这样上来的，那淹到就麻烦了。虽然台风距台湾还有一小段距离，9号下午在台北市区天气也还算是不错。不过在上次淹水淹得最严重的台北市内湖区金龙里，家家户户都已经将沙包备妥。那目前的话，今天已经早上200，然后刚刚下午大概1个小时前100，然后全部都发完了。所以我们现在也有已经联络公所，请他们紧急在调度中。还有沙包。Hello， 现在淹到怕了，有沙包就通通都被领走。从源头下手，像是新北市不仅备妥6万个沙包，抽水设备也提前就绪，都已经全部检查完成。就是强降雨风险在51%的时候，我们就会提早做预抽。油位正常，来准备开机。开机。为了避免届时枝干断裂四处飞，新北巴黎也在进行路树修剪，而为以防万一，位于新北重新桥下的莱尔夫3重美提店也要躲台风了。出动大量员工将架上的商品通通装箱，接着大型机具再把整间店面连根拔起，实施暂时性撤离。同时，台北市停管处也提醒台北的河滨疏散门随时可能启动只出不进的管制。爱车停在堤外的车主得密切注意。TVB 新闻主访刘业成会台北报道。好，这个台风来势汹汹，现在真的很多人已经开始进行防台准备。我们先带你来看到，在桃园复兴乡这里，为了严防暴雨引发山洪，宇内溪水区在今天下午1点的时候，已经率先预防性的先修远了。而提醒大家，从周6开始，北横沿线还有8个景点同步也是封闭的状态。而新竹动物园，他们现在也已经开始堆起沙包。而苗在园区里晃呀晃，看起来很悠哉，但面对强台巴威来势汹汹，他们也要开始做防台准备。拱形的空间是新竹动物园内动物的专属室内空间，若台风侵袭，这里也是动物的避难所。那我们会判断当下的天气对动物的影响。如果当下其实没有什么风雨，或是只有小小雨的话，那我们的后舍跟前面展场的门就会打开，让它自由选择进出。那如果我们判断当下的风雨其实很大的话，我们就会强制让动物收到内舍里面。不止动物要避风雨，园内防灾措施也在陆续设置。把园区里有危险的树枝呢，我就先把它做修剪，然后呢水沟呢也给它先做清淤的工作哈，预防这个积水，还有树叶的掉下来。工作人员顶着高温，连忙修剪园区内的树枝，就怕强风吹落砸伤人。基本盘沙包也已经定位，展场门口搭起防水闸门，就是要严防积水灾情。来到桃园复兴山区，防灾工作同样紧绷。由于台风即将来临，桃园市政府为维护游客的安全，在今天宣布下午1点开始，宇内溪温泉戏水区暂时性的封闭。山区野溪最怕暴雨引发山洪，桃园市政府管理局宣布，宇内溪野溪温泉区以及戏水区从9号下午1点开始预警性休园。也派救生员到场巡视，就怕还有民众停留。不止宇内溪，北横沿线景点像是后慈湖、小乌来风景特地区，以及拉拉山的巴陵古道园区等8个景点，也提早休园做准备。但若气象署有提前发布台风警戒，随时都有可能提前封闭，提醒台风期间万万不可往山区跑。TVB 新闻综合报道。
先帮大家插播最新消息，由于这个巴威台风即将来袭，花莲马太安溪他们现在已经发布了黄色警戒，下游包含了万荣乡、凤林镇以及光复乡，这些都属于警戒范围，居民必须要依指示来进行撤离。这是我们刚刚收到的最新消息。好，另外我们来看到这个台风巴威还没有侵袭台湾，但是在花莲这边已经掀起了长浪，赏金船从今天开始到12号都是全面停航的。另外，在基隆这边的打卡热点正滨渔港，清晨5点就已经被渔船给塞爆了，一度有多达200多艘的渔船，渔民在这边排队要卸下他们的渔获，就怕台风来搅局，渔获全毁。放眼望去，渔港客满了，岸边渔船塞得密不透风，要赶在巴威台风前把渔获卸下。都要下到晚上，要到晚上。为什么要到晚上？这样因为还有别的渔获啊，对，海上都要回来的，没有登陆也要回来的。还有海的物件就是一定会丢啊，不是陆地上啊。每个人都在跟时间赛跑，从9号清晨5点多开始，整座渔港都是冷冻货柜。所有船只啊都要进港啊，赶快卸一卸，赶快躲避台风。现在包括外籍的，像贡寮、瑞芳的船只都来啊，这边渔港这边避台风。渔民会急着卸货，就是怕台风停留太久，满载的渔获会在船舱闷坏，得赶紧转移到冷冻货柜。另一方面，清空船舱也能减轻重量，降低涌浪来袭时船只碰撞的风险。来自新北瑞芳、还有贡寮以及彭佳屿的渔船也都来到基隆正滨渔港，光是上午现场就估计来了200多艘船，对一个观光渔港来说是非常罕见的现象。来到东台湾，花莲北滨外海上午掀起长浪，场面很壮观。首当其冲的是正值暑假旺季的赏金业。我们赏金会受到影响，都是因为台风。一个台风来，大概都要休息个4、5天。好，那这4、5天大概影响的这个范围就是可能要少营运了几千人的人数。原本应该要载满夏季游客的赏金船，预计从9号一路停航到12号。巴威台风来势汹汹，从北到东，沿海渔民、观光业者全部严阵以待。据新闻高志宏、刘新奎、卢巧轩，基隆花莲采访报道。提醒：如果你平常车子是停在河滨，要多留意了。面对巴威台风的来袭，北台湾可以说是首当其冲。北市在上午的时候也已经启动了河滨设施撤离工作，特别提醒河滨疏散门随时都有可能会启动只出不进的管制。那到底车子得要停在哪里才安全呢？其实有很多民众选择的是立体停车场。出动大型吊车调离引桥，台北市水利处启动撤离河滨设施。河滨公园10座码头引桥，2座浮动码头，然后还有139座景观厕所。然后等相关的设施发布只出不进后4小时就开始拖吊，台北市可能随时针对各处河滨疏散门启动只出不进。北市停管处也呼吁将爱车停放在堤外的车主务必密切留意最新水情和通知。面对台风来临，堤外停车场可能随时会关闭，那车主的车到底要停哪里？很多人怕淹水，又或者被树枝给压到，因此会选择立体停车场。有啊，就是问说我们这边停车费怎么算而已啊。像是在西门的洛阳立体停车场、峨眉停车场，还有南港区的新中停车场、松山区八德停车场、民生停车场，也是车主的避风港，宁愿多花一点钱，也要确保爱车无虞。如果停在路边，当然会担心啊。那里然后放在那个河底的旁边，有修好，但是花了差不多快7万块，以后都来这里参加抽签。毕竟上回内湖豪雨就有不少车主的爱车遭殃，巴威预估带来强劲风雨，民众也先预防可能灾情。TVB 新闻陈怡翔、佩宇台报道。说到这个巴威台风即将来袭，有设计师公司的老板呢，就直接超前部署了，提前宣布大家是 work from home， 让员工可以在家办公。听到这个消息，很多网友都说真的非常羡慕。而有知名的团购公司，他们也宣布在周6的时候是全部公司停班的，就是希望可以保护员工的安全。现在开始放风了哦。1
面对强台8威来袭，有设计公司超前部署，宣布在家 work from home 免于舟车劳顿，让员工全嗨翻天。加上工作也已经分配好，可以远端联系跟设计住很远的同仁全直呼真是一大得阵。就超级开心，因为我自己本人就是住在比较远的新北淡水，就是会咕噜咕噜的那个区域，这样是超级方便的事情。通勤超远的，不知道我们大家就 yes。心里觉得太好了，有台风假相关的，我们就都会一起讨论，提早先让大家就是在家。总监娃娃发文写下，从气象图显示，台风路径真的看起来很吓人。为了确保同事安全，提前宣布 work from home， 让底下网友纷纷留言：这样的老板哪里找？赶快留言让我老板看到这篇文。如今知名团购公司也跟上，提前宣布周6停班，保护员工安全。我们身边蛮多像我们这种类型的中小型公司的老板，他们其实在我们同时在讨论，或者他们更早之前其实都已经决定了。我自己也不想要淋雨刮风上班。当然，我有跟同事们先询问有没有什么会议是会卡到的。那如果没有的话，那就是直接在家里工作就好了。不过，如果台风天限是已停班，劳动部强调，劳工没有出勤，雇主宜不扣发工资，也不得视为旷工，不得强迫补行工作，扣发全勤奖金。同时，若劳工因天灾交通受阻晚到班或无法到班，也不可视为是迟到或者是旷职。如果劳工台风假要上班，雇主除了应该给当天的工资之外，也宜再加给工资，并提供交通工具、交通津贴。如果劳工在上下班途中因天灾受伤，雇主恐怕得面临通勤职灾的相关法定义务。台风假，雇主一举一动真的牵动劳工心情。TVB 新闻李建伟、叶玉娜台北采访报道。好，这个强烈台风8威持续的逼近，它的7级平均暴风半径仍然有380公里，这是近25年来最大的一颗台风。而目前预计呢，它在周5的凌晨3点，气象署就会发布陆上台风警报。周5晚上，它的暴风圈就会接触到陆地，地点是以宜兰、花莲的可能性是最高的，影响最剧烈的时间呢，就会落在周5以及周6。暴风圈将在明天就逐渐的影响到台湾地区环流的东侧，目前是有一个比较大的对流比较少的区域哦，主要是受到这个中层的风切的影响哦。发展条件稍微不利，8威台风也有点减弱，但还是往台湾东北部直冲过来。近中心最大风速每秒51公尺，仍是强台7级风，平均暴风半径380公里，是25年来最大颗。预计它会从东北部海面往西北通过，最快周5凌晨3点半发路警，晚上9点暴风圈出入，地点宜兰花莲机会高，但要等到脱离台湾陆地，要到周日早上9点。它的环流是比较大的哦。那跟台湾的地形交互作用的影响之下，可能到时候路径还是有可能会偏北，或是稍微偏南一些些。也就是不排除中心会登陆，风雨浪最大的时候就是周5晚上到周6，桃园以北、宜兰、兰屿、马祖会有12级以上强阵风，基隆北海岸近中心的强风会特别猛烈。周5晚上预估北海岸东部浪高到6公尺以上，而雨什么时候来？周5白天北部、东北部先有感，以4天的雨量预估下最多的地点，平地在北部可以来到700毫米，山区北部更有可能上看1000毫米。北部甚至中部以北，还有宜兰地区，可能都会出现豪雨等级以上的降雨。那其他地方的话，这些红色、橘色的区域也都是比较容易会出现豪大雨的情形。周5晚上到周6，北部、中部豪雨以上，南部豪雨，宜兰平地大雨，山区也是豪雨以上。周日等到台风远离，中南部还是会有局部大雨，宜花东山区仍要小心。8威这回带着强劲风雨浪冲来，各地严阵以待。TVB 新闻两台家庭台北采报道。不知道大家做好防台准备了吗？台风来之前，农民也是非常忙碌的，他们也在跟时间来赛跑，避免辛苦的农作物被台风给吹走。菜农、果农都忙着抢收或者是加固，做好防台准备。太阳好大，天气好热，菜农顶着大太阳采收，撑阳伞还要穿风扇背心散热才够。这样的天气赶工采收，怕的是紧接着台风刮风下雨，菜会被打烂。
赶在台风前赶快来采收啊！上次那场雨就是很多菜都淹了。云林是农业大县，菜农加快采收。现在之前价格在20到66之间，之前叶菜盛产价格比较便宜，现在大约在40到100元，涨了1倍。不过如果还没有成熟，抢收下来品质会比较差。果菜市场表示，2个月前叶菜量大，菜价便宜，最近慢慢涨回来了。目前涨最多的是茴香。5月份价格在60到130，7月份166到266，超过了1倍。现在也不排除台风会带来消息面的涨价。老百姓抢收，购买者伊嘛抢买，对不？物件就是用市场机制来判断。农作物都怕台风，香蕉农忙着加强固定，利用支架绑固香蕉树，避免强风吹袭造成倒伏折损。知影有台风的时阵，阮就开始来陆续绑。今仔算讲哦，过来顺车，因为明仔后日可能就会受到影响啊。还有瓜农，他们也把握台风来袭之前的空档巡视园区，加紧采收已经成熟的果实，希望赶在好雨之前将新血成果送出田间。一旦大雨导致田区积水，南瓜容易泡水腐烂，不仅品质受影响，甚至血本无归。台南的酪梨也到了收成季节，可以采的赶快采，免得被台风收走。那个根部它会烂掉。台风还没来，农民忙着防台准备，全面动起来，能采收的全部都要尽量收。大风雨没来之前，都是抢收的时机。农民说，他们看天吃饭，跟台风抢收成，只要风雨没有大到影响安全，辛苦的收成不能不顾，要跟台风赛跑。TVBS 新闻张崇敏、顾守昌、吴淑平，云林台南报道。这个8威台风越来越靠近台湾，台北市长蒋万安在今天下午的时候也持续的视察防台工作，而针对不少网友敲碗希望可以放台风假，蒋万安就说了，希望民众在周5、周6的时候没有必要，尽量就待在家里面，同时也务必要做好各项防台工作。挖土机其实大概就是这么大台，所以它的悬背从道路侧直接往下面捞，是可以把一些杂物都让它看进。趁台风来临前完成巡检沉沙池和滞洪池，确保排水设施正常。台北市长蒋万安视察防台整备，预先抽排嘛，对，因为水位降低。那压低发现就那一团缆线绞在那边，那缆线单位其实它应该要自主性的检查管理。台传出有大量废弃电缆疑似卡在抽水站，就怕影响运作，是否通知业者处理，确保抽水设施运作没问题。面对8威台风逼近，有没有敲碗？希望有机会看到市长重现2年前在 Threads 上发文，明天放。那当然也希望民众在周5、周6的时候，没有必要尽量待在家中。那也务必在事前做好各项防台的准备。希望民众待在家，如果放假就真的可以在家躺。而且蒋万安说，周5傍晚开始，台北市风雨可能最严重。那基本上我也说过，如果会停班课，一定是以整天作为原则。那目前气象团队的预测，也就是从明天大概傍晚入夜，然后周6一整天，对于台北市整体的影响是最严重。行政院长卓荣泰也喊话地方政府把握时间加强清疏，尤其是上次625豪雨淹水区域。我想我们各单位透过几次准备会议，我们除了做万全的准备，做最坏的打算，但是一样严阵以待。上紧发条将灾期降到最小。TVBS 新闻陈翔佩瑜台北参报道。针对这个8威台风，气象署已经在今天上午的时候发布了海上台风警报，在全台湾很多的景观区还有自然生态园区，其实在今天都已经是暂停开放的。原本玉山、雪霸以及太鲁阁这些国家公园，这4天呢有超过1000人申请要登山，但是因为台风，现在也都已经关园。它等一下5点过后就一样会封了，对，还是要注意时间一下。合欢山五岭观景台上满是游客，远景在一旁劝导提醒民众，因为不走前，气象署发布海上台风警报，从下午5点开始，全台多地景观区及自然步道会进行封园。我们现在就在宜兰的五峰旗登山步道这边，为了安全起见，在今天下午5点开始实施预警性封闭。
游客慢慢走下步道。八威台风来势汹汹，虽然各地还没有受到影响，但山区天气变化很快速。登山客分享，早上刚到大坝尖山时还是万里无云，结果下午下山就起了浓雾，而且山区容易出现强风、好大雨或落石发生，各地也提早进行预防性封闭。全台5间山屋，林保署统计8号共有115人入住，目前全数劝退撤出。9号申请入住的94人，也已经通知暂停开放，后续可以全数退费。至于玉山、雪霸及太鲁阁等生态保护区，9号到12号有403队登山队，共1319人申请报名。不过因为海警已经发布3地国家公园暂停开放。如果违反规定，贸然前往山区，相关单位也会依法开罚。不听劝导者，最高可处新台币3000元罚锾。太管处工作人员关上铁门，上锁管制，全台山区防护全面升级，将可能带来的山难风险降到最低。TVBS 新闻宜兰花莲综合报道。好，台风还没有影响到台湾，但是南投的山区现在已经出现了多处地方有道路坍方的状况。由于先前连日的降雨，也导致地质不稳，信义乡往东埔温泉以及鹿谷乡往溪头山林溪这些容易发生坍方的路段，接连也都发生了灾情。相关单位连夜的抢修之后，目前已经恢复通行。眼前山坡大小石头滚落，目击民众忍不住惊呼：“好恐怖哦！”落石还扬起了大量的烟尘。虽然已经保持距离，但是这样的崩塌也着实吓人。先不要出门，等不下来好了。你这几天坍方危险。这是6号下午南投信义东埔村的坍方，在头95线3.3公里处，台风还没来就出状况，整片山坡顺势刷下来。紧接着还会有台风的风雨欲来，水保署跟地方现勘，山坡需要整治，但是工程还得等汛期之后。面对台风来袭，公所做了封路的准备。陆上台风警报发布之后，那我们就可能会实施封路，在县府以及公所的网站会公告。八威台风还没来，山区道路就发生了坍方，还有鹿谷通往溪头山林溪的头51线，8号中午路基坍塌，山路边缘掏空，路面塌陷，电线杆也倒了。不只是交通，附近地区一度停电，简易自来水管线也受损，县府漏夜抢修。做到今日的早起凌晨的1點30分的時陣吼，把咱的路邊的迄內路吼定好，啊，並且上用咱的按摩頭吼去穩定咱的坪吼。避免講一個繼續造成伊滑落的情形啦。坍方處在孟宗山莊附近，搶通之後採單線雙向通行，旅客也因為颱風陸續退房。溪頭自然教育園區預防性休園的話，那原則上我們以往的經驗，大概都會推光光。工程人員持續修復道路，也預計水流通道，避免颱風雨水沖壞了工程。另外，竹山、嘉走寮溪、堰塞湖也得特别注意，持续由水保署南投分署监测，提醒民众切勿进入河道。TVBS 新闻陈宏毅、吴淑平南投报道。基隆的通明街在上个月下大雨的时候，边坡土石坍塌，甚至当时还砸毁了车辆以及民宅。接下来这八威台风即将要靠近了，就怕这个土石松软会造成危害。区公所他们在这几天已经派出了工程团队进驻来清土石，而林务局也到场针对边坡来进行土石探勘，就是希望可以把台风带来的伤害降到最低。挖土机停在土堆上，加紧赶工，将滑落的土石一块块挖起。这里是基隆中山区通明街，上个月19号，因为连日暴雨，导致边坡不堪负荷，大量泥石砖块及树枝从山坡上滑落，直接冲进下方民宅和车库，造成房屋结构受损，小客车被砸毁。这回八威台风来势汹汹，气象署预估带来的雨量恐怕会比上次酿崩塌的雨势还要剧烈。附近住户也害怕土石流会再度上演。嘛是会惊啊，因为已经崩2届啊。之前这客栈嘛是把他们这个做这围篱安尼啊，只是那一次没有下来，是从那个上面那边那个崩下来。虽然山坡下设有防护围篱，用来阻挡土石崩塌，但边坡上还是有树枝及碎石。为了防止意外再度发生，区公所7号紧急派出工程团队进驻，加速清运堆积的土石，也将先前被破坏的房屋残骸及车辆全数清理。今天林务局有来探测，也来视察，然后在上方他有去巡查啦，那就等他们报告。
除了地方单位积极清淤，林务局这几天也派员到场视察，针对边坡进行地质探勘，检查土壤的含水量以及地基的稳固程度。相关单位加速清运，居民只希望挡土设施能发挥最大作用，不然如果坍方又再度上演，后果实在不敢想。TVBS 新闻蔡明轩、蔡一杰和思雨基隆采访报道。这一颗强台八威来势汹汹，受到这个外围环流还有涨潮的双重影响，台东的沿岸已经掀起了惊人的长浪，甚至在兰屿还测得高达7.2米的巨浪。而这一波长浪呢，其实从今天凌晨就已经开始了，直接冲进到了台东阿美族马兰部落里面的海祭帐篷区，他们很多的家电都直接被冲走。大浪直接冲过堤防，打在岸上。台东富冈渔港从早上9点之后，沿岸就能明显感受到这海浪越打越高。大，你看超大超大。台东的金樽还有绿岛也纷纷出现长浪。截至9号下午3点前，气象署针对浪高监测到台东浮标达到6.9米，其中兰屿福岛甚至出现了7.2米浪高。受到强台八威外围环流影响，又碰上涨潮，结果一波长浪在凌晨冲进了阿美族马兰部落的海祭帐篷区。电器用品设备全被大浪给冲走，棚架也差点没了，大家赶紧动起来，帮忙把东西搬离岸边。打4坡5坡进来，整个淹掉啊！冰箱都被冲一下，冲动了都被冲啊！大概脚踝20公分左右，那个水蛮大的，你们就紧急撤离了啊！尽量海况不好就不要下水了，我们尽量避免了。还好只有些微财损，没有人员受伤。只是这传统海祭第一次遇到海水灌进帐篷区的状况，还好族人们很警觉，赶紧撤离。不过按照传统，活动要到第3天结束后才能回部落，但因为浪实在太大了，族人决定撤到400公尺外的中华大桥下举行。这海祭不受影响。不过在强台八威来临之前，有民众在绿岛拍下满天星河的壮丽景象，天空干净到像是调色盘一样，似乎也是受到强台把周边水汽吸走后提高能见度的缘故，而民众可得把握这暴风雨前的宁静，加紧做好防台准备。TVBS 新闻古和纯台东报道。这八威台风越来越靠近台湾，不过在台中大安海水浴场现场有零星的民众在这边观浪。强台八威台风逐步逼近台湾，在稍早2点多的时候呢，已经发布了海上台风警报。那么现在我们所在的位置呢，是在台中大安区的大安海水浴场这边。平时呢，因应暑假的关系，会有很多民众在这边戏沙玩水。但是今天呢，我们来到海水浴场这边，只看到零星的民众在这边海岸这边观浪玩沙。那么我们刚刚呢也遇到了海上救生协会的曾先生，让我们来听一段他稍早的访问。因为你照现在西部的话，西部海岸线来看，目前隐隐看风浪还不是说特别像东部那么大，所以他没有还没有办法发布那个警戒线的时候，没有办法阻止游客下去沙滩这样子。另外呢，台中捷运公司它也宣布呢，已完成各车站跟厂区的防台准备将视台风的动态调整营运的状况。如果风力呢来到8级，或者是瞬间风力达到10级的时候呢，列车将会暂停行驶，以测安全。那也提醒民众呢，在台风期间，请勿去海边观浪，那尽可能的不要往山上地方跑。在傍晚的天空出现绝美的火烧云，竟然是台风靠近我们的警告吗 ？TVBS 气象顾问郑明典也带大家来解谜。我们讲说，台风是一种逆时针的环流，或者说其实不用台风，我们叫做季风槽。季风槽从南边往上移上来之前可能会有一些偏东风过来所以它是一种代表
天气要变了啊，就是我们如果是太平洋高压影响，就是我们讲的西南风，微弱的西南风啊，那是好天气。那开始吹东风，那不是台风就是这种季风潮，的确是要变天的前兆啊。那这个红霞的话，以前我们有一个叫做朝霞不出门，晚霞行千里哈，所以这个红霞就要看是早上还是傍晚啊。那在台湾这边的话，我们常讲说，台湾来之前，这个晚霞特别的红。对，很多人都觉得特别漂亮。是，那为什么晚霞会特别红？因为台风来的时候，台风的外围有下沉啊，所以台风在附近，但是风又还没有开始的时候，我们在这个台风影响的下沉区，这个低云比较少，所以晚霞这个没有低云，这个太阳光就比较不会被阻挡。但是台风附近又有一些高云出来。那这个低低的阳光，比较偏红阳光，有这个云可以照射，那就会比较红啊，这比较容易出现这种晚霞满天红火烧云之类的东西所以的确在这个季节台风接近的时候，傍晚容易出现火烧云。好，这个八威台风在下午气象署已经发布了海上台风警报了。气象时间，我们也邀请到气象主播宣彤到现场帮大家来分析。宣彤好，心怡好，大家好。好，宣彤，我想大家很想知道这个陆上台风警报什么时候会发布呢？还有今天晚上哪一些地方可能已经开始受到影响？好，其实海上台风警报在今天下午2点的时候发布，大家关心陆上台风警报。以目前来看，它走的速度确实有比较慢，所以跟昨天预期的，原本呢可能在明天的晚上7点就有机会暴风圈碰触到陆地，但时间呢有稍微的往后延个2个小时到3个小时，所以依照这个时间再往前推18小时，就是它发布陆上台风警报的时间。今天晚上机会会来的比较低，可能要等到明天发布陆上台风警报的机会会提高。那么明天大概在凌晨的时候就有这样子的可能性了。但是现在发布海上台风警报要注意的是哪些地方？东半部地区的海面、东南部地区的海面，包含巴士海峡一带。所以刚刚我们也从新闻上面看到，很多地方都出现了5米、6米以上的浪高，甚至呢，像是整个东半部地区，当然风感受上是最为强烈的，但这是风的部分。西半部地区今天感觉天气还很好，我们来观测一下今天最高温的地方出现在西半部地区，包含新北三峡，还有在屏东竹田，来到了37.5到38.9度的高温。这是因为台风在远洋开始靠近的时候，这里都是一个外围沉降区，所以今天天气很好，但是温度就很高，比昨天还高，比前天都还要来得更高，38.9度的高温不是骗人的。那除此之外，我们也要来看到的就是风的部分了。以风来讲，目前观测到的，虽然刚刚说最高像是在兰屿绿岛出现6米以上，但是此时此刻呢，在兰屿还有台东，它的浪高有稍微的减弱一点点，但是也都还是在4.2米到5.8米。整个东半部地区呢，也是有1.3到1.4米。随着台风再更进一步的靠近，它的风还会再增强。我们再来看到的是风的部分，目前观测到的一样是西半部地区，它0到6级左右，但是东半部地区已经出现了一些黄色的点点。这个黄色的点点呢，其实都是已经测到7级以上的阵风到9级以上的强阵风。目前最高的就是在花莲的秀林，这边大概是8级，台东县的兰屿大概是7级左右。再次提醒，因为呢现在强风特报是已经发布，所以有亮起灯号的地方的沿海都容易会有6级以上的军风到8级以上的强阵风。那么未来几天要注意的风的部分，先来提醒大家。首先呢，风最大当然是落在礼拜5明天晚上一直到礼拜6的白天，北部地区还有在东南部地区兰屿绿岛这边呈现了红色、紫色、深紫色的区块，都要小心有12级以上的强阵风。而在西半部地区呢，也要注意有8级以上的强阵风。风最强的时候落在礼拜5晚上到礼拜6的白天，什么时候趋缓？要等到礼拜6晚上的时候才会来趋缓。再来回过头，我们来看到影响的时序。首先，这个强台八威刚刚说了，它的暴风圈触碰到陆地，要等到明天的晚上9点的时候才有这个可能性。所以这时在明天白天之前呢，天气都还不会到特别差，但是山区要注意一些地形的降雨。到了礼拜6的时候，早上9点是影响最为剧烈的。你不要看它从强台减弱为中台，这是因为碰触到台湾地形之后，多多少少它强度会减弱，而且这边有一些干空气，垂直风切也来得
比较大，但它还是一个很强的中度台风，而且暴风半径依旧维持在350公里以上，还是有把2/3以上的台湾给罩住的可能性。尤其靠近它的北台湾10级风暴风圈扫到的地方，风和雨会最为的剧烈。什么时候本岛有机会可以脱离它的暴风圈？目前看最快可能也要等到礼拜日的凌晨12点了。所以在这之前呢，这时候整个吹的还是一个西南风，西半部地区、中南部地区的风和雨呢，在礼拜六、礼拜日的时候也会来进一步的增大。最后要来看到这一周的降雨情况。礼拜五白天的时候，北部地区有些间歇性的降雨，中南部地区呢风会先开始起来，东半部地区的浪呢和风呢也都是比较强的。礼拜五晚上，北部地区部分山区、部分平地会来到豪雨级别以上的强降雨，大豪雨、超大豪雨都有可能。而南部地区的山区也要注意豪雨级别以上。只有在高屏没有在暴风圈里头的，可能稍微好一些，但风也不弱。花莲要注意的，这边有可能会出现一些沉降的高温，在礼拜五、礼拜六的时候都是需要注意。到了礼拜六一整天白天的这个时间段，尤其是要提醒的是，在各地的山区豪大雨等级以上，而在中部以北地区的山区也有可能有局部豪雨等级以上的强降雨。这时在山区还要特别提醒你的是，这种豪雨等级以上的强降雨呢，短延时的强降雨不只有，而且还会有长延时的强降雨，就是它不是只有下1-2个小时，它可能是12小时连环的来轰炸。到了礼拜六晚上的时候才会稍微的缓和，但这时吹的还是一个偏西南风，所以南部地区降雨持续，中部以北地区在礼拜日之后要注意的是水汽还很多，所以会有午后降雨的状况。好，所以刚刚看到在聊天室有很多观众朋友在问说，这样到底是不是会放假？是不是会放假哦？那么稍后有最新的消息，我们都会及时帮大家插播。不过宣统也告诉大家，这个风势雨势，大家真的不容小觑，还是要一定做好防台准备，尤其阳台的东西要记得拿进来，才不会风大到吹出去砸到了人。那也非常谢谢宣统到现场说明，谢谢宣统，谢谢心怡。好，接下来我们来看到，在台南山上有一间专做绿建筑还有耐火材料的工厂，他们在今天上午的时候，疑似是电线走火，而员工在第一时间救火失败，当时也出动了很多辆的消防车到场救火，厂房还是被大火给吞噬，大量的黑烟狂窜。环保局也针对了4个行政区发布了空瓶警示，提醒大家外出要戴好口罩。铁皮工厂内不断冒出大量的黑烟，紧邻的工厂人员好紧张，就怕这大火会延烧过来。那个打火都太慢来了啦。对啊，现在看多少民众急得跳脚，没多久消防人车赶到，只是厂内已经大面积燃烧，现场惊人的浓烟不断往四周扩散，好几公里外都能看见。起火点在那个楼梯间啊，疑似因为是电线走火，引发到那个整个墙面，紧急的用灭火器洒水，我们都用了，但是没办法，火势在燃烧速度太快。这间位在台南山上的玻璃纤维工厂，在9号中午11点多，地下室突然窜火，员工第一时间想自行扑灭，结果火势越烧越旺，赶紧通报119支援，一共出动了35车，将近80名的警义消人员，就连消防机器人还有空拍机都出动了。从高空俯瞰，这燃烧面积相当大，屋顶几乎都被熏得焦黑塌陷了。烧的东西是我们保温棉，就是一些棉的材质，很容易燃烧，而且附近的水源都又蛮远的。根据了解，起火的工厂主要是生产耐火材料跟绿建筑，其中信耐板跟防火布都可以承受1200度以上的高温。只是厂内除了耐火材料之外，还有大量的塑胶制品，导致大火燃烧近2小时才扑灭。这场大火也伴随惊人浓烟，虽然没有有毒物质，但环保局已经针对周边地区发出空瓶警示，要提醒山上、善化还有新化、新市等地区民众关好门窗，外出时也要佩戴口罩，做好防护措施。TVBS 新闻顾守昌台南报道。在高雄的三民区发生了一起肇事逃逸的车祸，有一名6岁女童，因为她趁着家长不注意的时候，从公园直接冲向马路，当时被一辆休旅车撞倒，导致她的双腿骨折。没想到驾驶第一时间竟然是逃离现场，她后续辩称自己没有看到人。小女童从公园走到马路边，看了一下，突然往前冲，又在路中放慢速度。这时候，一部黑色自小客开了过来，女童看一眼，身体缩了一下，下一秒直接被撞倒在地。
黑色自小客撞完直接照逃，留下嚎啕大哭的小女童。她试图爬起身往路边走，但才刚站起来又痛得跌坐在地。附近民众通通跑过来帮忙，紧急拨打119。而身穿红衣的爸爸骑机车也赶过来了。他只是在地上哭而已啊，警察有在旁边啊。可能大家都以为他只是跌倒，然后我发现他有车撞到，竟然是肇逃。对，所以我才赶快跟对面的警察说，那不是单纯的跌倒而已。事发在8号下午4点多，高雄3民区的石泉一路上，一对家长带着2名孩童到公园游玩。当时爸爸到附近购物，妈妈1打2，没想到6岁的蔡姓女童无预警跑到路中，双腿被撞断，紧急送医治疗。肇事的63岁林姓女驾驶却没有停下，而是逃离现场。涉违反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得处新台币3000元以上9000元以下罚款，并吊销其驾驶执照。林姓女子案发后1个小时才到案，她辩称没有看到女童，也没有感觉有撞到人，当下减速只是为了停等红灯。这下不只得吞下罚款，还已经触犯了致人受伤而肇逃的刑责，最高可处5年以下的有期徒刑。只是父母没有看紧6岁的女童，如果确实疏于照顾，也将依违反道交条例开罚500元罚款。TVBS 新闻高雄报道。新北市新庄的巷弄发生了停车纠纷，有重机的车主就指控，他说这2年来不停的被贴纸条，怀疑有人蓄意破坏。而这一回呢，跟附近1楼的店家发生了争执，业者是满腹委屈，他认为自己住在这里40多年，为什么不能停车呢？你说我挑衅怎么了？我没有挑衅你。机车车主指控白衣男停车撞到红牌重机，我刚刚看到了，是你撞我的，我早就停了。警察火速到场拍照搜证，发现双方为了停车这件事，从半夜就有争执。下次真的有明确的那些的话，跟我们讲，然后之后你们要对他提告啦，或者是什么占用到土地要跟他做民事求偿的话，都可以。邻居纠纷发生在9号凌晨，新北市新庄这一处住宅巷弄，到了中午12点，2辆车近到几乎紧贴在一起，有没有撞到？报警，请警察协调。应该说，我下楼之后就看到我的车辆被直接靠在上面，就是我的车把直接被他撞，然后那个年轻人就很生气、很凶的冲上来说：“哈，挑衅啊，挑衅什么啦？”这样子，然后我就很害怕，所以我就请警方来帮我到场去做处理。机车车主表示，2年多前搬到这里，为了停车纠纷不断，不管停哪里都被驱赶，甚至还被贴纸条，怀疑有人搞破坏。之前刹车被破坏掉，再就是我的打挡杆螺丝被松掉。然后再就是我车辆被贴很多纸条，然后有一些残胶产生，甚至是他们可能用圆珠笔在我车上写字，留下刮伤。车主一直以来都是自己自费维修，直到有一回有其他居民阻挡车辆出入，才提告强制罪。都没有碰撞到，因为我的车是白，伊也是红的。如果我若弄到我的白车是有痕迹，都没有痕迹啊。迄白不是咱我咧停的。楼上还要停摩托车，那我们没有这种权利，这整栋的楼都会使停的。我自己比较委屈是说，我离家住40几年啊，为什么我一间楼卡买这贵，敢若停我一台车就没当啊？柏油路算是公家土地，属于谁先到谁先停。不过放眼望去，汽机车满，1楼住户门口不是放禁止停车挡板，就是三角锥，还有人拿梯子、篮子占位。这回的撞车纠纷，邻居之间以和为贵，没有提告，但是未来停车不想有争执，双方恐怕都得互相一下。TVB 新闻换节新闻报道。日前我们曾经为大家报道过，在台中的中清路有一名男子疑似因为行车纠纷，他就拿着铁锤狂砸进口车。而现在这名拿铁锤的男子，他也出面澄清，他秀出行车记录器，表示是因为进口车驾驶鬼切发生了行车纠纷，对方不但是拦路逼车，甚至下车拿刀逼着他要他道歉，最后呢，他才会拿铁锤攻击。男子冲下货车，拿铁锤狂砸进口车，死命砸。当时被许多民众拍下瞬间直呼可怕。TVBS 团队也曾报道过街头上演GTA 剧情。如今男子出面秀出行车记录器画面，表示进口轿车驾驶先攻击他。不要这样子啦！哎，不然那啦！啊，你搞回事嘞！你搞回事嘞！我带回事怎么打气？你现在给我道歉！进口轿车驾驶冲到了货车旁边，不停跳针，还攻击男子。男子的妻子不断求情。你搞回事嘞！怎么打气？我来讲。而且在那之前，进口轿车的驾驶就已经拿出了刀子，赤脚下车，逼向男子不停往肚子前方来比划做事要攻击。下来你车是让他开的，然后他就下来拿着刀子
抵着我的肚子啊，他就说你现在就走啊。后来去派出所，我大概知道可能他就是前科多吧，然后报完警之后，我就开车要回大雅，到了中清跟后庄，然后就又把刀子拿出来抵着我脖子。那时候我眼镜也掉了，他一直拿刀要威胁我。47岁的林姓男子表示，3号下午4点左右，载着妻子行经台中北区中清路时，这名26岁的林姓驾驶突然变换车道，林姓男子被吓到了，差点出车祸，按了。这声喇叭成了冲突点，双方呢开始在马路上追逐，一路追到中清路2段。他开始打我的时候，而且拿着刀，太太就赶快下车，就说你一直威胁我的人，我有要开车撞我。对啊，我也希望警方能更多的路口监视器给法官去审判这样子。一个鬼切，一声喇叭，引爆一场行车纠纷。一个亮出登山用小刀，一个拿出铁锤，一时气不过被情绪控制。即使原本是有理动手，就变成双方招以恐吓、伤害以及毁损罪嫌，移送法办。你搞回事嘞！你搞回事嘞 ！TBS 新闻廖文汉、黄国军、罗一新、林轩台中报道。先帮大家插播停班停课最新消息，嘉义县市府同时公告，明天是正常上班上课。而另外，根据中央气象署预估的雨量，屏东没有列入台风的警戒范围。屏东县政府也公告，在明天是正常上班上课。这是我们刚刚收到最新消息，屏东还有嘉义这个县市都是正常上班上课。好，接着我们带您来关心，在基隆的调和街路段，先前呢因为雨势过大，导致有淹水的状况发生。现在这个八威台风来势汹汹，调和街的居民也赶快做好防台准备。基隆市调和街这一带呢，常常会因为大雨还有台风的关系，导致这里会出现积水难排除的情况，甚至还有一些是淹到了我在后头的这个维德医院。那么维德医院为了要防止这个积水的情况呢，所以他们今年特别加装了这个围墙。你可以看到这个围墙大概到我的膝盖左右。那他们今年呢，为了要防止这个八威台风呢，特别搬来的这个沙包。除了这些沙包之外呢，这些的沙包目前堆积在这个围墙旁边之外，他们在下水地下道的地方呢，也有安排了非常多的沙包来做这个。待会如果一旦有下雨的情况的话，他们可以来做这个防台。另外，他们也有设置这个防水闸门在地下车道的入口处，一旦下雨的话，他们就会立刻的来关上。而再往我后方这边走，也可以看到呢，在他们的入口处这里，他们也自备了这个防水闸门。除了这个防水闸门之外，大门口处也有特别的设置。而基隆市呢，除了这边之外呢，还有另外再安排了这些排水孔，可以希望增设这些排水孔来增加这些积水，让他们可以赶快的来做一个消退。那里长这边也有特别告诉我们，他有在里办公室这边来安排放置了非常多的这个防台的设施，如果民众有需求的话，也可以在明天早上到里办公室这边来做索取。好，这个八威台风距离台湾还有一点距离，但是在花莲这边呢，除了风势比较大之外，其实整体的天气状况都还是不错的，所以在晚餐时间还是有不少观光客出来在街上觅食。不过也有环岛的单车的骑士会担心行程可能会受到台风的影响。好，各位观众，我们现在所在的地方是在花莲市区这边。那有来到花莲的观众朋友一定有知道说，这个炸弹葱油饼是很多人都一定会来买的。那其实现在这个台风还没有靠近，但是呢，在这个花莲市区这边，观光客还是很多。像是我们刚刚也有访问到了，这几位骑单车的同学们，他们其实是这几天才到花莲来，那他们其实预计要来做环岛的行程，但台风要来了，你们会不会担心说接下来会影响到你们的行程呢？会啊，因为风雨就是可能会有点大，然后可能会延误1-2天的行程这样子。那如果接下来明天或是后天，就是东半部这边的，就是风雨雨势比较大的话，那你们有没有考虑说，先暂时停留，或者是换其他的计划？没错，或者是如果台铁可以正常行驶的话，就可能会移至到下一个地点这样子。了解。那你自己会担心说明天花莲这边风雨就会很大吗？要是很大的话，你们有没有想一些其他的方案？有可能会去 KTV 唱歌这样。
了解，那我知道了。那可以看到同学们他们其实对于接下来台风也是蛮担心的，主要就是因为其实这个8位它真的来势汹汹。不要看现在这边天气还是不错，但是可能明天或后天影响还是会很剧烈。那像我刚刚有提到说，其实在花莲这边啊，就观光客还是很多嘛，像这个炸弹通饼这边的人潮也是不断的。不过呢，其实今天这一家有开，但前方另一家就没有开了，有没有可能是这个业者们他们也是抢先来做一些其他的防台准备呢？原因就是说，其实这次台风对这个东半部这边影响还是会有的，因此也是提醒观众朋友了，接下来一定要更加的注意。那么花莲明天有没有可能会停班停课呢？那也是要持续关注这个花莲县府，他们可能会在稍晚的时候就会来宣布了。那大家也要持续关注 TVBS 的新闻，会来告诉你。以上最新交还给彭磊主播。好，我们带你来关心这个致癌油相关的风波还没完吗？中联现在又有另外一批的油出包了。泰山他们检验自家的调和油，验出了苯醃铍，但是中联的检验报告上面却是没有问题的。两次的检验出现了不一样的情况，因此食药署现在就要求中联他们在4月到6月所有的油品还有生产品都必须要预防性下架。致癌油风暴持续烧，食药署也更新名单，预防性下架产品7月9号新增39项，共440项。知名餐饮贵族世家布列的面包上榜，还有康泰外销的辣油香笋，一口气新增数十样细项的有它们。特定期限的葱仔饼、牛肉馅饼、水饺、手工水饺和家乡食品总共有27项。彰化县的巧福实业也有12项，包含肉松还有海苔芝麻肉松。但会一次多这么多细项，就是因为发现中联又有其他批号的油也出包。泰山它的一项调和油验到的是有超标的状况，油混的中联大豆油94%。所以他推论起来，它一定是因为其他混油的3项是阴性的。下游泰山验到苯醃铍，中联的报告确实 OK， 因此现在中联4到6月生产的其他油脂还有制成产品，在7月10号12点之前必须预防性下架。而截至7月9号的中午12点，4月生产的批号油跟相关制品回收52.422公吨，5月的批号则是分别供应泰山、福寿、福茂，受影响品项24项，所有中联的油通通不能出现。其他3家厂商，我们都会请他们积极配合机器来供应。那至于还有其他的一个，除了这个原料，还有进口相关的油。强调油的供应没问题，新北市也表示受影响学校也增加到76校，也到通路、餐饮摊商、制造业超过3000家，问题批号油品受影响的全部都下架回收。而卫福部也承诺，未来会协助消费者理赔诉讼。TVBS 新闻奶奶家庭台北报道。好，我们持续带你来关心这中联他们油脂问题的风暴是持续的越来越大，现在就连2大超商也跟着沦陷了。由于鲜食代工厂也登上了下游业者的名单，业者现在就赶快下架所有有疑虑的便当啊、汉堡，还有快煮餐等等的食品。不过就有网友说，他常常吃打折的即期品，觉得非常崩溃。到底有没有可能会退货呢？2大超商都表示内部还在确认中。稍微微波一下就能热乎乎上桌，不过如今问题由产品连环爆之下，就连许多上班族常吃的2大超商鲜食也纷纷受到波及。中联问题由危机蔓延，超商鲜食代工厂展荣食品新丰厂也登上下游业者名单，在预防性下架产品清单中，除了铁板滑蛋猪排冻和粗宝系鸡腿排炒饭便当上榜，就连黄金鱼堡、美式鸡腿堡、魔王爱吃辣鸡堡也纷纷入列。所以很难避开啊。就少吃就好了，至少1个礼拜会1-2次吧。有一部分人应该还是会蛮不爽。许多民众几乎天天在超商解决3餐，听到消息实在吓坏了。不过快煮餐也沦陷，亮红灯的包括红烧狮子头、马铃薯炖牛肉、糖醋鸡丁、金沙豆腐、3杯杏鲍菇、铁板黑胡椒豆腐。而超商回应，相关一律批号产品都已无库存或已回收。目前店铺架上供应的自有产品都没有用到问题油。外食我觉得本身就不会比自己煮的还要健康，退费也应该也不会，吃下去就已经来
来不及了。其实部分精打细算的民众很常抢买超商的即期鲜食，甚至会搜集厚厚一本的友善时光爱真实贴纸。没想到如今两大超商都被问题又攻陷，也让其他网友酸说，本来即期商品打65折，没想到恐怕连健康都打折。超商龙头回应，一律批号商品已完全下架，将遵循卫福部规范，协助消费者在门市购买的联华食品一律批号商品办理相关事宜。不过面对是否能退货退费，两大超商都表示正内部确认中。面对中联问题由不断延烧，业者急着下架补破网，但影响最大的还是外食族。TVB 新闻想刘宇轩台北怎么报？好，这个巴威台风持续的在靠近，我们看到在24小时的无人拉面店业者，他们已经准备好了免费的自助配料区，还有加价的鸡蛋、肉品都已经补好补满，准备要陪大家一起迎战台风天。站在配料区前，真的会犹豫不决耶。泡面、海带、玉米粒、高丽菜，要选哪一个才好？还好没有店员催促，想吃什么配料自己挑。这边有料，我们都一定会补满。然后如果说他只是想要吃点小点心的话，像这种反式炸鸡，就是直接微波式的也都可以。冰箱内的肉品、饮料、起司片，还有最重要的泡面，能补满的全部塞好塞满。店员从上午就忙着补货，因为接下来台风天就要来了。到底会不会放台风假呢？但万一如果外送平台跟店家都没开门，可以来到无人拉面店，这里应有尽有。风雨的话，或是放假的，就如果停班停课的话，的确这种蛮方便的，也没有外送啊，对你就可以来这样就自己有个遮风避雨的地方。确实，就算放台风假，店面还是风雨无阻照常营业。高雄的无人拉面店越开越多间，有业者迎战台风天，先把配料补齐了，预计到下班晚餐时段会再涌入更多人。店家如果遇到台风天，台风天要大家放台风假的话，也是都会来这里。对，晚上还会再补，我们晚上还是有员工可以来这边补。雨比较大的话，我们老板也是顾虑员工的安全，就是老板可能会亲自己过来。就怕这些配料会被吃完，店员说老板会自己亲自来补货。万一风雨太大，还是要顾及生命安全，就简简单单煮个面，温饱就好。TVBS 新闻徐建宏、宋阿娟高雄报道。豪雨期间，如果车辆涉水熄火，真的非常危险，真的不小心遇到，如果人又受困在车子里面，该怎么自救呢？大陆有消防员就示范了几个关键的逃生步骤。当豪雨不断，道路、地下道和低洼地区都出现积水，车辆涉水熄火成为最常见的救援案件之一。随着积水持续上升，不止车辆电路可能故障，车门也可能因为内外水压差而打不开。而受困时间越久，脱困难度就越高，把握时机非常重要。大陆消防人员用实际的淹水场景，亲自示范教导如何自救逃生。淹没车辆半个轮胎且水位呈现上升趋势时，就是第一黄金逃生时机。一定要果断弃车撤离。如果错过第一时间，等到水位继续上升，车门可能就无法开启。这时就要优先利用车上的破窗器，尽快打开逃生通道。如果车内没有专用工具，也可以将座椅头靠抽起，用铁支架敲击。优先使用车载破窗器自救。如果车内没有配备破窗器、逃生锤等专用工具，可利用车载硬物应急破窗，重点破坏车门玻璃4个边角位置。玻璃4个边角是受力较弱的位置，更容易击碎。除了避开敲击玻璃中央外，消防员也提醒，前挡玻璃的材质原本就不容易打碎，因此不用浪费力气。还有最后一招可以逃生：车辆门窗全部无法打开时，车内人员可放倒后排座椅靠背，攀爬至后备箱空间，找到应急开关，开辟逃生通道。消防人员提醒，豪雨期间开车最好事先留意路况，一旦车辆涉水熄火，不要留在车内等待，也不要因为舍不得财物而延误逃生。TVBS 宋报道。澳洲北昆士兰海滩出现6个神秘球体。澳洲的官员现在忙着处理一件相当奇特，不过却是真实发生的太空球事件。不过，并不是科幻电影中那种太空球。在北昆士兰一个海滩上，有人发现了6个神秘球体被冲上岸边。昆士兰消防部门获报后前往现场调查，先确认这6个神秘球体是不是危险物品。就在确认不是爆裂物后，澳洲太空总署的官员开始加入调查行列，因为
会研判，这6个神秘球体很可能是最近重返大气层一个外国火箭体掉落的压力容器。所以这些神秘球体并不是什么太空炸弹，更像是掉落在地球的太空垃圾。再来看看这个看起来很疯狂，这是最近打破金氏世界纪录，全世界最大的纸飞机。这不是你常见的三角形飞镖设计，这个惊人的纸飞机是由意大利比萨大学工程学学生精心设计的，他们把它昵称为伊卡洛斯，机翼展开超过20公尺长。这个最大的纸飞机在博洛尼亚的一个机库中成功完成试飞，足足飞了58公尺后才着陆。学生只用纸和胶水就完成这座纸飞机，在完成试飞后写下新的金氏世界纪录。先前的纪录是由德国布伦瑞克理工学院在2013年创下的。负责设计的学生说，这证明了只要方法正确，就连一张纸也能成为真正的工程。TVBS 新闻综合报道。上校旅长带队到制服酒店。这名林姓上校旅长和其他的主管来到了高雄和平路这间 KTV 制服店狂欢。消息传回军中之后，军方与派出所来到了现场，调阅了关键监视器画面。现场路口好几支私人和公家的监视镜头。军方接到检举后，向辖区派出所求助，以调查官兵名义调阅画面，确定有没有拍到人，最终难逃电眼。出包的是陆军8军团后备旅的林姓上校，身为旅长，不时会出席后备指挥部的活动。这个月1号深夜，林姓上校带着几个校级干部前往女陪侍的制服酒店狂欢，一路喝到隔天清晨4点多才离开。消息传回军中，高层震怒，展开调查。7号，军方受命的调查人员找上辖区派出所前往酒店，以调查名义要求店家提供画面，让军方掌握确切证据。还是国家颜面嘛，对啊，观感上不是很好啦。当然不恰当，怎么可能恰当？怎么说？因为他们是军官嘛，军官就是代表国家嘛。如果他们这样子干的话，就是在有辱军人的尊严还有颜面。事件曝光后，8军团发声明稿表示，高雄市后备旅凤营雄区的林姓上校等4人涉及不当行止，调查属实，立即拔关调离原职务，依陆海空军惩罚法惩处。TVBS 新闻赵丽、宋佩文高雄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